由网络插画家马克的作品改编的舞台剧《五斗米靠腰》，描述台湾上班族辛酸的职场生活，有非常不近人情的主管，有工作到爆肝的情节，引发广大上班族很多共鸣。最近《五斗米靠腰》跨海到上海演出，演员阵容加入了搞笑漫才组合 .com.com， 将要让中国大陆的观众体验台湾特殊的职场文化。上班一天，人间十年啊，我们做理想主义的工作，领社会主义的薪水，老板提出柏拉图式的理想，功劳产民族主义，结果做出了抽象主义的成果。就我看来，这间公司根本就是超现实主义啊。描述职场生存之道的舞台剧《五斗米靠腰》已在台湾巡回超过40场，五月中果陀剧场更要前进上海演出，看看大陆观众跟台湾上班族职场有没有共同经验。在职场上以及工作上其实都有一些共通的情感在，那所以我们就只在一些用语上面做一些修正，那其他的部分我们没有变动太大，也是因为希望让大陆的观众能够看，就比较了解台湾就是工作的形态，也可以让他们了解，其实这样子的职场是台湾的职场，那在上海来说有什么不一样，让他们有点看到一些对照这样子。为了跟上海观众拉近距离，原本戏中引用日剧半泽直树的台词，也更换成风靡大陆的《后宫甄嬛传》。不管面试官或主管再怎么唾弃你、辱骂你，就像华妃在皇上面前搬弄是非。皇上跟你说他好讨厌哦。忍，赏你一丈红，赏他一丈红。忍，在背后用计打掉你的孩子。来，喝下他，喝下他。我跟你说，你千万要忍，什么都要忍。见人就是矫情，我忍不住啦！学长一定要忍。前进上海的演出阵容加入漫才搞笑组合 .com.com， 康康挑战看透职场尔虞我诈的电梯先生，与阳奉阴违的主管角色。漫才比较是两个人的，而且丢话很快，然后戏剧演出就是比较多人嘛，有很多的节奏是要搭着别人的节奏一起去更复杂的去处理。然后有戏的这种角色一直在里面流动，然后一直切换，因为我的角色在这一出戏里面是换了大概有三个角色，所以这个切换对我来说也蛮有挑战性的，也跟漫才很不一样啊。演出猪头老板的阿达，因为从来没有职场经验，只好从同学朋友口中的老板来揣摩角色。对方说很喜欢 ，OK 定案，会议可以结束了吗？看到没有啊 ，Rita 干得好啊！就决定今年年中多发你4个月啊，饼，月饼，不能退货。因为其实到我这个年纪，包括跟很多同学会面啊，他们都会分享他们办公室上的事情。其实听他们那个怨气，就会知道说他们对老板那个怨恨到底有多深。然后他们形容自己老板到底是什么样子，我多讨厌，他多想离开那个工作。不过还是因为钱没办法离开，所以听听这些东西之后，久而久之就慢慢可以想象这个老板的画面大概是什么样子。五斗米靠腰前进上海，要把台湾上班族的内心世界呈现给大陆观众。终于可以放假了耶。